今天我们要聊的是加密货币市场里面发币已经变成了一个非常流程化的事情。是的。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其实真正赚钱的往往并不是那些真正做技术做产品的人，而是那些能够掌握流动性和注意力的这些市场的玩家。没错，这个其实是现在行业里面非常明显的一个现象。那我们就直接开始今天的讨论吧。我们先来讨论第一个话题，就是加密货币市场里面发币的速度，这几年到底快到一个什么程度，然后又带来了哪些变化？就从盾的数据来看的话，其实2021年的3月，那时候全网的代币大概是有35万种，然后1年之后呢，就直接飙升到了400万种。那到了2025年的春天，已经超过了4000万种，就4年的时间膨胀了100倍，平均每天都有上万个新币诞生上线，然后最后归零。这数字真的是挺夸张的，就说明这个行业的变化速度真的是让人啧舌。虽然说发币就能暴富的这个神话已经在逐渐的破灭，但是还是有源源不断的项目方前赴后继的加入。然后这个发币的流水线也养活了很多Agency 交易所、做市商、KOL 和媒体。虽然项目方现在越来越难赚钱了，但是这个生态里面的每一环都已经找到了自己稳定的盈利模式。既然说到了发币这个事情，那我想问一下，就是现在这个发币的周期跟过去相比到底有多大的变化？现在的话就快很多了，就像有一个20万粉丝的 KOL， 他说现在一个项目从立项到 TG1 可能最快半年就可以搞定。就你很难想象，就以前的话大家都是要先花1年的时间做产品，然后再花半年的时间去做社区做市场，等到有了用户有了收入才敢去启动 TG1。 所以就是说现在哪怕是一个基础设施级别的大项目都可以在极短的时间内上线。对，没错，就现在哪怕是一个要上头部交易所的项目，或者说一个底层公链的项目，它可能最快半年就可以走完所有的流程，这在以前是根本就不敢想的。那这一轮周期里面发币的项目，他们的成本结构有哪些让人意外的变化？现在最大的成本已经不是研发和运营了，现在最大的成本是上币费，还有就是给做市商的一些费用，中间人的回扣，这才是大头。然后另外就是给 KOL 和 Agency 以及媒体的这个市场营销费用也非常的高，真正花在技术和产品上的钱可能都不到总成本的 20%。 所以产品本身反而成了一个配角。没错没错，因为产品和技术已经没有那么重要了，就数据可以刷嘛，用户可以刷嘛，叙事可以包装嘛。对，甚至有些 meme coin 它上午才刚发，下午就可以冲到几千万的市值，就完全靠情绪。对它连用途都不用讲，所以发币就变成了一个可以快速复制的一个工业流程，根本就不需要你再去慢慢的积累。原来是这样啊。那我们接下来要聊的就是这个集体祛魅啊，就是曾经大家都寄予厚望的那些技术，像 L2 啊、ZK Rollup 啊、隐私计算啊，为什么最后都没有能够实现大家当初的那些设想呢？在牛市的时候，大家真的是觉得这些技术 L2、ZK 隐私计算啊，觉得这些东西都是可以改变世界的。然后 GameFi、SocialFi 也被认为是可以让区块链走进主流的。结果2年时间过去，其实这些东西都没有真正的落地。L2 的用户还是很少，链游还在靠不断的砸钱来维持，社交类的应用还是靠补贴拉新，就他们都没有形成一个真正的有活力的用户生态。听起来确实有点让人失望啊！反而那些完全没有任何技术含量的 meme coin 成为了市场的主角。是啊，就是最讽刺的就是反而是那些没有任何产品没有任何技术的 meme coin 成为了最有效的一个叙事。这就说明大家其实已经不再迷信这些高大上的概念了。那你有没有发现，就是认认真真做产品的项目方反而死得最惨？是有这样的情况。就之前有一个链游，他融了上千万美元，然后请的都是业界最顶级的设计师，买的都是3A 的美术资源，然后服务器也搭得特别好。结果他2年磨一剑磨出来之后，市场已经不买单了，他代币上线就直接破发 90%， 最后团队没钱了，只能解散。听起来还挺唏嘘的，就这个行业好像努力反而没有好报。更有意思的是，还有的项目它同样是融了上千万美元，但是它就只请了很少的人，核心的东西都外包出去，然后剩下的钱全部都买了比特币。2年之后，它那个 demo 还是那个 demo， 但是它因为比特币涨了，它反而账面上是3倍的收益，然后它不仅活着，还可以继续讲新的故事。所以现在这个市场里面，散户和项目方他们的心态和策略有哪些明显的变化？技术派的往往就倒在了开发周期里面，
然后产品派的经常就因为资金链断裂就死掉了，反而是那些投机派的，他们反而抓住了这个市场的本质，就是制造筹码，吸引注意力，然后高位套现。对，他们反而活得很好。难怪现在大家都越来越没有耐心，就只想快速的捞一票。对啊，散户被这些所谓的做实事的项目反复的收割之后，他们也不再去看什么基本面了。项目方也知道，用户其实不关心你这个东西到底有没有价值，然后交易所更是门清，大家就默认了这个新的玩法。所以整个行业的利益格局其实已经彻底的变了。说完了散户和项目方的心态变化，那我们就来说说这个赢家通吃的格局啊。就中心化交易所和做市商，他们到底是怎么在这个市场里面稳坐钓鱼台的？就不管行情是牛市还是熊市，中心化交易所和做市商永远都是在这个食物链的最顶端。对，交易所它其实并不在乎这个币价是涨还是跌，它只在乎这个市场的交易量有多大。对，它赚的是这个波动率的钱，只要有波动，它就可以不停的赚手续费。所以币安推出的这个 Alpha 到底给这个行业带来了哪些深远的变化？ Binance Alpha 可以说是这一轮创新里面最有标志性的一个产品。就像我们业内的人 Mike 说的，这是一个天才的设计，它直接就是一个分水岭。对，它甚至可以被称为是币安的第二次商业模式革命。听起来有点东西啊，它具体是怎么影响了市场格局呢？首先，它彻底的改变了这个现货上线的模式，然后让币安在和 OKX Wallet 的竞争当中实现了弯道超车，把这个链上资产的发行权牢牢地握在了自己手里，同时也让 BSC 一下子就活了过来，甚至让 Solana 这种一线的公链都感受到了压力。那些二三线的交易所就更不用说了，他们的上币业务直接就被降维打击，几乎没有生意了。我有个疑问啊，为什么说 BNB 的价格能够在2025年一路创新高？ Binance Alpha 和它有什么关系呢？因为其实每一个 Alpha 项目它都是在给 BNB 输送养分，这 Alpha 项目越热，对 BNB 的需求就越高，所以 BNB 在这一年能够不断的突破新高，其实并不是偶然的，是有这个内在逻辑的。那这种模式会不会带来一些负面的效应呢？也有不好的地方，就是 Binance Alpha 让上币这件事情彻底的工业化了，大家都在刷积分抢空投，然后就跑，反而没有人去关心这个项目到底是做什么的，所以这个市场就逐渐的抛弃了价值，变成了一个完全就是追逐流量、追逐流动性的这样的一个市场。最近在这个市场里面，做市商的角色有哪些新的变化呢？现在的做市商已经不满足于说我只是给你提供流动性，然后赚你的买卖价差，现在他们更愿意去主动的制造行情，现货市场只是他们的一个幌子，他们真正的主战场是在合约市场。主动制造行情，能具体说说他们是怎么操作的吗？比如说他们会先在低位的时候去收集筹码，然后在合约市场上面去开多单，再用现货去拉盘，吸引散户进来追涨。他们合约多单赚钱之后，就会突然反手砸盘，把散户的合约全部都爆掉，然后他们又可以在低位去接回来。比如说像 MYX、COAI、AIA 这些所谓的神币，他们背后都是这样的套路，多空双杀玩得非常的溜。最近不是还有一个新现象吗？就是这个场外配资越来越火。这个东西到底是怎么让做市商和项目方联手来操纵市场的？拉盘其实是需要非常多的资金的，所以现在就有专门的资金方给做市商和项目方提供这种所谓的拉盘融资，然后资金方出现金，做市商负责去操盘，项目方就把自己的代币筹码拿出来作为一个抵押，最后大家赚了钱之后再按照一定的比例去分。了解了。那 KOL 和 Agency 他们到底在这个发币的流水线当中扮演了一个什么样的角色？现在发币的节奏快了之后，项目方其实特别需要在极短的时间内去制造热度，吸引关注，然后把大家的共识凝聚起来。这个时候 KOL 和能够去管理这些 KOL 的 Agency 就变成了一个流量的总闸。对，这项目方想要去引爆市场的话，就必须要靠他们。所以 KOL 和 Agency 是怎么深度的参与到这个发币的流程当中呢？很多项目方其实都是通过 Agency 来对接 KOL 的。那 Agency 会帮项目方去做市场预热、用户增长、媒体宣传，还有共识的搭建。那他们也会根据 KOL 的影响力、粉丝量和实际带来的成交，把 KOL 分成不同的层级。不同层级的 KOL 收费标准和合作方式都是不一样的。为什么项目方他们会更愿意通过 Agency 来合作，而不是自己直接去找 KOL？项目方宁愿花一点中介费通过 Agency 去合作，主要是因为这样效率更高，然后风险也更好控制。因为 Agency 它有资源，它
它可以一下子给你对接很多 KOL， 同时它也可以帮你去规避掉一些可能会出现的合规的问题，或者说市场的风险。现在这个 KOL 轮是怎么让项目方和 KOL 的利益牢牢地捆绑在一起的？项目方会在早期的时候专门给 KOL 留一部分代币，价格都会压得比较低，然后 KOL 拿了这些筹码之后，他肯定就更有动力去公开的推荐这个项目，也就是所谓的喊单，这样双方就形成了一种非常紧密的合作关系。其实我们回头来看的话，整个加密行业的这个发币的流水线已经变成了一个全新的标准的配置，就从交易所到做市商到场外配资再到 KOL 和媒体，这一整条赚钱的效率已经远远超过了传统的做产品的模式。是，那今天我们就聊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收听，咱们下期再见，拜拜，拜拜。